了，原来我们自救会的会长文章。啊，拄啊，啊，听咱这个田立伟吼，你讲吼，咱台湾根本都无资格甲人用核能发电，因为咱的政府官员无一个敢保证讲核能是安全的，所以讲咱台湾根本都无未使用核能发电来去发电。所以我才你讲，昨我们去参观核市场，厂长也明的很明的告诉我们，一个发电机就有五六间公司在制造。包括法国，包括美国的奇异，包括日本的托西巴、希达基、明治米西，所以讲这是一个并装出来，啊，佮并装不出来并装车，啊，还佮给灭火发电。所以讲，咱的政府官员都唔敢保证安全啊，咱台湾的人民现在就爱佮生活在恐惧中。所以讲，在呼吁咱的马政府啊，应当要尽早的先来勒马，唔通佮钱啊，都给咱的核市场勒呀，浪费人民的。的公帑啊，在浪费人民的纳税钱了、啊，所以讲唔通够安尼盲目的在追求核电，赶快要停止了。谢谢各位。好，那稍来，我们请蔡雅妍律师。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好，今天很高兴，就是很感谢日本的律师来台湾协助我们这边的人民去控告日本核电的厂商。那我也想跟大家分享有关台湾的法律规定。依照我们台湾的核子损害赔偿法第22条，核子设施经营者一本法，就说核子设施经营者以外的人，就说台电以外的人，包括像刚刚讲的奇异公司、日立东芝那些供应厂商，然后他只在契约书面契约有明文规定，或者核子损害是因为个人故意的行为所致，对于该有故意的个人，还不包含那个公司，也就他们只在很有限度的状况才需要负责。而且我相信，从立法资料当初，然后第23条是说，核子设施经营者以外之人，对于核子损害除前条之规定外，不负赔偿责任。那这相关的立法，我在读立法资料的时候，他们当初就是为了要发展核电，然后去特别的去免除那些核能厂商的法律上的责任，让他们即使供应有瑕疵的厂商，即使他们操作上有疏失，供应瑕疵品，然后造成我们台湾发生核灾，他们都不需要负任何的责任，导致让那些厂商可以很放心的有瑕疵的东西也是可以让继续运转，然后最后不用负责。那我们认为这样的法律是非常不公义的，而且刚刚日本的律师也有讲到，他们国家虽然有他们认为这样的法律是违反宪法，他们要去提起诉讼。那我认为，为我们台湾的立了这样的法律，我也认为是违宪的。宪法有保障人民的财产权，然后有讲到平等权，你制定了这样的法律，让老百姓将来发生核灾的时候求偿无门，这是侵害我们老百姓人民的财产权，甚至那而且所有的厂商，你制造瑕疵的商品，造成其他的人员伤亡，你居然可以不用。都要负法律责任，只有这些核电的厂商，他们制造人民惨痛的伤害，却不用负任何责任。我们这样认为，这样也是一个违反平等原则的。那我觉得台湾的状况会比日本还要惨，因为昨天我们有跟日本的律师请教，日本的他们虽然说只有那个核电的厂商，也就是像以福岛核灾来讲，只有东电要负，就说东电是负责，可是。是他们国家对于电力公司的损害赔偿并没有制定上限，而我们台湾在核子损害赔偿法的24条却订定说最高限额新台币42亿元。42亿元我有算过，如果以2300万人口来算，平均每个人只能拿到183块，这跟核灾对台湾国民可能造成的损害根本是完全不符合比例。我们国家定了一个法律，保障台电公司万一发生核灾，最多只要赔42亿元，比台核市场任何一次预算追加都还要少很多。显然，如果发生核灾，很多国民受害却是求偿无门的。我们国家在这样的状况下，却又去保护那些核电的供应商，不需要负任何的责任，除非他的个人故意造成的，可以跟个人求偿，或是台电还有额外订其他的契约，但我相信台电不可能订这样的契约。那我觉得这样的法律是非常不合理，而且非常对我们国民没有保障的。因此，我们希望所有的国民说一起，大家一起来交委托书来支持这样日本律师团的这个诉讼。包括我在内，我也有签委托书。之外，我们也呼吁，希望所有的立法委员能够尽快的修改核子损害赔偿法。我们认为，你不能制造一个核灾，然后却不给老百姓合理的赔偿。谢谢。接下来我们请绿党潘汉生。好，谢谢。这么多的朋友，大家一起来，大
家起来对抗这件事。